浙江与阿克苏签约超150亿元项目。中国浙江省宣布，将在阿克苏地区投资150亿元人民币，用于工业建设。据新华社报道，今年是浙江对口支援阿克苏地区和兵团伊什阿拉尔市10周年。11日，包括五金产业园、金融商务中心、核桃深加工和5G等约30个对口援疆产业项目在杭州云签约，协议投资额达150亿元。项目涵盖纺织服装、能源开发、装备制造、农副产品精深加工等领域。观察家说，中国政府以就业的名义，强迫维吾尔族人在该地区内外的工厂中成为低工资的奴隶，而且中国在该地区的强迫劳动政策已经开始扩大和恶化，因此国际社会必须对中国的奴隶制做出回应。根据澳大利亚战略政策研究所的一份报告，中国已迫使成千上万的维吾尔人在世界知名品牌的提供商工厂工作。中国人民解放军在东突厥散和印度边界的和田地区进行了一次大规模演习，涉及数千名伞兵，以检查其准备从中国中部省份向该国西北部边境地区运送士兵和装甲车的准备情况。根据印度时报提供的消息，演习是在中国边防部队和印度边防部队在拉达克的彭公湖附近发生冲突后不久进行的。据报道，数千名伞兵、装甲人员和运载工具参与了演习。中国媒体没有透露有关演习确切坐标的消息。美国国务卿蓬佩奥预计本周将在夏威夷与中国官员见面，但他在周日出席一场活动时，再次公开表示中国共产党对自由世界的生活方式带来威胁，并呼吁其他国家对此保持警觉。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周日在出席美国犹太协会的一场视讯会议时表示，中国逐渐成为美国与所有自由国度人民的挑战。他说，我们一定要对中国共产党对我们的生活方式所带来的威胁保持警觉。中美关系自武汉病毒疫情爆发后便越来越紧张。过去几个月，蓬佩奥与其他美国官员不断抨击中国在疫情初期隐瞒重要资讯。此外，蓬佩奥过去几周也公开批评中国政府准备在香港实行的港版国安法，以及中国针对东突厥散维吾尔人的镇压。为了应对新出现的本地传播病例，中国首都被迫封锁了多个居民小区，并关闭位于该市西南的一处大型海鲜和蔬菜市场。中国首都北京自上周以来失守，武汉肺炎确诊患者均与新发地农产品批发市场相关。中国国家卫生委员会周六宣布，在过去的24小时内，共有57例武汉肺炎病例，其中19例源自国外。北京此前已连续50多天没有本体确诊病例，这是自4月14日以来中国报告的最高感染人数。其中许多病例都与位于市区西南部的该市最大海鲜和蔬菜市场有关联。新发地修市进行消杀，重启日期另行通知。周边多间中小学停课，而在发现多宗关联病例的定海区玉泉东市场附近10个社区也实施封闭管理，9所学校紧急停课。在英国首都伦敦，也在为遭美国警察杀害的乔治·弗洛伊德进行抗议示威活动。伦敦等多个城市13日再次出现示威，极右翼示威者在英国首都伦敦与反种族歧视示威者发生冲突，双方一些示威者互相扭打、扔瓶子罐子，一些示威者还向警察投掷瓶子和石头。极右翼团体先前宣布，在这周末将在伦敦市中心集会，以保卫英国文化和历史。伦敦警察局说，警方逮捕100多人，6名警察受轻伤。英国首相鲍里斯·约翰逊在推特写道：“我们的街头不容出现种族主义暴行，任何攻击我国警察的人将受到严惩。”